这是一部根据游戏改编的经典神作，画面和情节的推进张弛有度，将恐怖与复杂的人性完美融合，每一款怪物都是神来之笔。最受广大网友点赞的就是这个手握30米砍刀的三角头猛男，还有这群经常撸铁的无脸女护士。每个怪兽都有它特别的意义，所有怪兽都聚集在这个阴森恐惧的寂静里。一个小女孩站在悬崖边，两眼无神，目光呆滞地看着前方。她叫小沙，七岁后就患上一种怪异的梦游症。焦急的母亲发现女儿消失后，连衣服都没换，直接穿着裤衩向树林跑去。这时女孩已经来到悬崖边，下面的河流突然变成地狱般的万丈深渊，最下面还有一张诡异的面孔正在召唤着小沙。就在她即将坠崖时，母亲飞奔过来，一把将她救下。获救后的小沙表情痛苦，撕心裂肺地呼喊着寂静岭。第二天女孩恢复了正常，当母亲对她提起昨晚的事情时，女孩根本没有印象。这时罗斯突然有种不祥的预感，女儿的梦游症已经危及生命。为了查明真相，罗斯决定带女儿去寂静岭一探究竟。里边，克里斯从电脑上查到，30年前寂静岭曾发生过一起火灾，居民伤亡惨重，地下火焰燃烧至今，现在已经成了一座著名的鬼城。得知妻子带孩子去了这么凶险的地方，他急忙打电话阻止，觉得小沙应该去医院接受药物的治疗，可罗斯心已决，直接挂断了电话。从两人刚才的交谈中得知，原来小沙是他们从福利院收养的女儿，而且她的出生地正是寂静岭。这时女孩原本甜蜜幸福的图画突然变得阴森而恐怖，里面出现了一个诡异的教堂。罗斯很崩溃，继续向前行驶，没走多远，一名骑警突然追了上来。罗斯把车停在路边，正准备接受检查时，突然发现眼前的路牌正好指出寂静岭的方向。救女心切的他猛踩油门，直接拐进寂静岭的方向。警察见状急忙追了上去，这时车上的收音机突然发出刺耳的叫声，车头突然出现一个人影。罗斯猛打方向，车辆失控发生了。不知过了多久，罗斯渐渐苏醒过来，发现四周被大雾笼罩，空中还飘了鹅毛大雪。更诡异的是，女儿竟然消失不见。他急忙下车寻找，这才发现空中飘的根本不是雪花，而是燃烧后的灰烬。原来这正是他准备前往的寂静岭。当他来到镇上后，这里的雾气更浓，街道上空无一人，周围一片死寂。这时一个小女孩从前方跑过，罗斯以为是女儿，急忙追了上去，结果被引到一个狭窄的地下通道，周围突然响起防空警报，紧接着天空逐渐变暗。罗斯掏出打火机，借着微弱的火光继续前行，突然在一张铁丝网上看见一个男人的尸体，内脏流了满满一地。更恐怖的是，这个男人居然还活着。罗斯被眼前的一幕彻底惊呆，还没等他缓过神来，身后又走来一只不明怪物。罗斯大叫一声赶紧逃跑，紧接着一群未成年的小怪追了上来。罗斯撞开铁门躲进了一间密室，怪物紧随其后。罗斯被吓得两腿发软，在地上拼命地挣扎着。紧急时刻，罗斯用一招嘶吼功让怪物化为了灰烬。等他再次醒来后，外面的世界又变成灰色地带。现在罗斯只想尽快离开这个鬼地方，可谁知返回的公路却变成一个深不见底的万丈深渊。眼前的场景让他彻底陷入绝望。这是一个披头散发的怪女人出现在他的身后，疯女人表示出口已被恶魔关闭，想逃出这里简直就是白日做梦。罗斯感觉他似乎对这里很熟悉，直接掏出照片向他打听女儿的下落。没想到女人看到照片后情绪瞬间失控，还说照片里的女孩就是她的女儿阿蕾莎。罗斯见状一把推到女人迅速离开，然后返回车上赶紧打电话通知丈夫，但此时的电话根本没有信号，只好给丈夫留言女儿被弄丢了，自己也被困在了寂静岭。随后他看到女儿的话中提到的学校，他感觉这一定和女儿的线索有关，准备开车去学校寻找，可车子却无法启动。就在这时，那名女警赶了过来，他发现车上没有孩子，更加确定了自己的猜测，把他当成弃童犯铐了下来，打算把他带回警局调查。从倒地的摩托车来看，女警当时也出了车祸，可让他没想到的是，回去的路居然变成了悬崖峭壁。随后女警带着罗斯继续寻找出路，在一个栅栏对面发现了一个身影，当他们靠近后才发现，竟然是一个被完全包裹的怪兽，在他胸口有一个大洞，可以喷出腐蚀性的液体，任何沾上液体的东西都会迅速腐烂。女警摘掉头盔，拿出手枪向怪物射击。罗斯趁女警和怪物纠缠之际，赶紧逃离了现场。女警干掉怪物后，发现远处的山头上还有一大波怪物即将赶来。里边，克里斯收到妻子的留言后，急忙驾车赶往寂静岭，却发现通往那里的路已经被警方拦了起来。警察在桥头发现了罗斯撞毁的
的汽车，车里没有人也没有血迹。在克里斯的强烈要求下，警长同意带他到寂静岭找人。他们来到寂静岭后，和罗斯所处的环境完全不同，这里没有被迷雾笼罩，更没有满天飘落的灰烬。警长告诉克里斯，他曾经也是这个镇上的居民。1974年，这里被大火完全吞噬，至今地下的煤矿还在燃烧，他也是镇上唯一的幸存者。罗斯这边摆脱女警后，成功找到了画中的学校，在一个课桌上发现两个新鲜的手掌印，上面刻着女巫二字。这时女孩的身影再次出现，罗斯毫不犹豫追了上去。来到一个厕所后，女孩再次消失不见。这时厕所里突然传来哭泣的声音，罗斯依次开门寻找。当他推开最后一扇门时，里面的东西让他恶心坏了，一具极其扭曲的尸体，浑身绑满了铁丝。罗斯缓过来后，发现墙上的黑色箭头指向尸体的嘴巴。罗斯克服心中的恐惧后，从嘴里拿出一个蓝色的木块。当他准备离开时，突然撞见三个戴着面具的神秘人。罗斯赶紧将房门反锁，祈求神灵的保佑。神秘人在外面疯狂地打砸房门。这时笼中的小鸟突然躁动起来，三人见状急忙带着小鸟离开。这时警报声再次响起，黑暗也随之降临，厕所的墙皮迅速脱落，周围的一切也开始腐烂。下一秒，厕所的尸体居然活了过来，眼睛被铁丝网缠住，两只脚和脖子绑在一起，正以诡异的姿势向前爬行。每次爬行，当下的器官都会被严重摩擦，手掌释放的藤蔓很快蔓延了整个房间，上面长满了大大小小的毒蚌，无数只圣甲虫从里面喷涌而出。罗斯被吓得拔腿就跑，此时楼梯两侧也挂满了尸体。刚来到一楼，圣甲虫已经将这里全部包围，三个神秘人全部遭到袭击，很快就被圣甲虫啃食殆尽。罗斯赶紧躲进隔壁的房间，这里的场景和小沙梦游时见到的极其相似。罗斯来到窗户前，看到一个诡异的小女孩正在那里疯狂地涂抹漫画。女孩抬头看了他一眼，窗口的铁丝网瞬间破裂，罗斯也跟着掉了下去。这是本片的最强 BOSS 终于登场，一个头戴三角面罩的肌肉猛男，拎着30米的砍刀，见神杀神，见鬼杀鬼，被网友们称为三哥。罗斯见状赶紧起身逃走。另一边，克里斯也来到了学校，虽然他和妻子处在不同的空间，但他能闻到妻子的香水味，能感觉到妻子的存在。警长以为他吸入了有毒气体产生的幻觉，赶紧让他戴上口罩离开了学校。罗斯这边大量的圣甲虫正在向他慢慢逼近，紧接时个女警突然出现，把他拉进一个房间，关上了房门。这时他们惊讶地发现，这些虫子居然长了一张人脸，女警直接将他一脚踩爆，随后两人合力封住了铁门。两人还没来及喘气，门外又突然传来金属摩擦的声音，下一秒一把大刀直接穿透了铁门。三哥不断发起攻击，在门上掏出一个大洞，大量圣甲虫顺着洞口不断涌入。三哥抓住铁棒准备将大门打开，女警赶紧开枪阻止，可子弹根本伤不到三哥。就在两人绝望之际，所有圣甲虫突然死亡，全部变成了灰烬，周围的环境完全复原，再次回到迷雾的世界，好像刚才的事从没发生过一样。这时罗斯拿出蓝色的木块，两人根据上面的线索来到一家酒店，发现一个年轻女人和那个悬崖边的怪女人。女人叫安娜，是当地的居民。安娜告诉他们，这里还住着其他人，每当黑暗退去之后，他们就会出来寻找生活物资，所有人都躲在教堂里避难，只要有信仰才能在这里存活。这时罗斯发现一个熟悉的图案，安娜表示每个建筑上都有，这是老祖先修建的东西，是他们团结和信仰的标志。这时女警在前台的柜子里发现一张画，根据这条线索，他们到楼上寻找对应的房间。这时墙上的壁画引起了罗斯的注意，原来小镇的祖先是一个女巫猎人，靠烧死女巫来驱腿黑暗，阻止世界末日的到来。罗斯撕开壁画后，发现后面隐藏的正是他们寻找的房间。进入房间后，他们通过墙上的破洞来到隔壁的大楼。这时那个女孩再次出现，罗斯惊讶地发现她居然和自己的女儿长得一模一样，原来这正是怪女人的女儿阿蕾莎。还没等罗斯反应过来，阿蕾莎却张开双臂给她变了个魔术。 I'm burning。罗斯被吓出一头冷汗。这时大量飞鸟突然飞向天空，安娜大喊着黑暗即将来临，两人也跟随安娜一起离开了大楼。这时防空警报突然响起，在安娜的带领下，他们来到一座教堂。这时罗斯突然愣在了原地，这个场景和女儿的漫画一模一样。紧接着一大群人从迷雾中跑了过来，全部躲进了教堂。这时那个疯女人将女警拦了下来，说这些人都是骗子，他们不是躲避灾难，而是躲避内心的恐惧，自取灭亡还要托你陪葬，烈火不会去
驱除黑暗，只会越烧越黑。就在这时，黑暗突然降临，罗瑟和女警直接向教堂跑去。老女人用手一指，三个立马出现在安娜身后，然后拎着她向教堂走去，当着大家的面将她撕成了两半。当他们躲进教堂后，所有教徒在贝拉的带领下纷纷念起了咒语。这时一道圣光出现，成功赶走了黑暗。克里斯这边离开寂静岭后，偷偷跑进档案室查找关于寂静岭的信息。一张照片引起了他的注意，上面的人竟然和女儿长得一模一样。随后他带着照片来到领养小莎的孤儿院，向修女询问小莎的来历。修女看到照片后突然变得慌张起来，不愿告诉他真相。克里斯说这个人现在应该有40岁，从哪里能找到他？修女表示这不是他一个人的故事，而是关系到所有人。就在两人争吵时，警长赶了过来，以非法闯入的罪行将克里斯铐了起来，然后向他简单介绍了照片上的女孩。这个女孩名叫阿蕾莎，从小受尽欺负，被人虐待，30年前被一群狂热的教徒折磨致死。他希望克里斯别再查找那些陈年往事，罗斯的事情交给警方处理就好。镜头一转来到罗斯这边，他正在向贝拉打听女儿的下落。贝拉问罗斯有没有信仰，只有信仰才能让地狱的黑暗无法蔓延。现在只有恶魔知道小莎的下落，想找回女儿就必须去恶魔的藏身之处，但据他了解还没有人能活着从里面逃脱。为了找到女儿，罗斯愿意冒险，因为在孩子眼里母亲就是上帝。随后贝拉将他带到医院，恶魔就藏在医院的 B151 号房间。当他正准备进入电梯时，贝拉无意间看见了小莎的照片，发现他女儿和恶魔阿蕾莎长得一样，命令手下赶紧将他们抓住。还好女警反应比较及时，让罗斯顺利进入了电梯，前往黑暗地狱的中心。而女警却遭到信徒的暴击，落在了贝拉手里。罗斯乘坐电梯很快到达了最底层，来到最后一段走廊时，一群穿着性感的无脸女护士突然出现，挡住了去路，随身携带一根钢管作为武器。在寂静岭的游戏中，网友称这些护士为撸铁小分队。还好这群护士属于光孔，只能通过光线来辨别物体。罗斯关掉手电后，护士立马停止了移动。罗斯克服内心的恐怖，悄悄穿过这些护士群，然后将手电筒放到地上，吸引护士的注意。罗斯推开最后一扇门，成功到达了 B151 号房间。在刺眼的白光中，一个小女孩恭喜罗斯顺利通关，真相就是对她的奖励。30年前，小阿蕾莎是个单亲家庭的孩子，在学校经常被同学欺负，他们都说阿蕾莎是个邪恶的女巫。在同学的谩骂声中，阿蕾莎直接躲进了厕所，没想到却在这里遇到那个变态的清洁工。两人独处一室，清洁工色心大起，在最后一个隔间玷污了阿蕾莎。对于女儿的遭遇，非常爱她的母亲达利亚也毫无办法。这时恶毒的贝拉表示，他们要集合众信徒对她进行审判，净化阿蕾莎的不解之身。达利亚信以为真，将阿蕾莎带到指定地点交给了贝拉，这里集合了大量的信徒。当女儿被带进房间的一瞬间，达利亚才终于明白，他亲手将女儿推进了火坑。信徒们将阿蕾莎绑在火星架上，开始举行他们的驱魔仪式。这时恶魔都感受到了他们的残忍，火星架上的铁链突然崩断，直接将火炉打翻，窗帘被点燃后大火迅速蔓延，信徒们慌忙逃走。达利亚看到眼前的一幕，直接瘫软在地，他找来警察帮忙，可这时一切都为时已晚。这种失去孩子的痛苦让他陷万劫不复的境地，导致他后来变成了这般模样，只能躲在阴暗的角落，独自舔舐思念的伤口。警察忍着剧痛掰开炙热的铁扣，救下了重度烧伤的阿蕾莎。这个警察也成了寂静岭唯一的幸存者。阿蕾莎被送到地下医院抢救，从这一刻开始，他将自己所有的痛苦和恐惧全部变成了仇恨。他痛恨每一个伤害过他的人，包括这个因为好奇偷看了他一眼的护士。这种仇恨在他体内不断燃烧，日与剧增，暗黑版的阿蕾莎就此诞生。他是阿蕾莎所有仇恨的化身，也正是因为他的出现，让阿蕾莎拥有了邪恶的力量。他们把寂静岭分为3个世界，分别是现实世界、表世界和里世界。克里斯所在的世界属于现实世界，罗斯进入的迷雾世界是表世界，每当黑暗降临，恶魔横行的炼狱就是里世界。一直在表世界引导罗斯寻找线索的女孩正是暗黑版的阿蕾莎，躺在病床上的人才是阿蕾莎的真身，罗斯收养的女儿其实是阿蕾莎用仅存的善良幻化出来的。他们将女儿藏在远离炼狱的现实世界里，被罗斯夫妇收养后取名小莎。这个红衣女人就是当时偷看她的女护士，被阿蕾莎当成保姆，永远留在了身边。他们将罗斯带到这里，就是想让她帮自己完成复仇。虽然这个世界是她创造的，但贝拉利用这些信徒的信念让她无法直接进入。她想借助罗斯的身体将她带进教堂，罗斯为了拯救女儿同意她的请求。随后暗黑阿蕾莎抱着罗斯慢慢融进了她的身体。此时小莎和阿蕾莎的母亲已经
便被贝拉带到了教堂，准备将他们绑在火星架上烧死。这时被他们抓住的女警骂他们禽兽不如，赶紧放开那个女孩。这时贝拉表示，助纣为虐者也要接受地狱之火的净化。一声令下，直接将女警推到了火堆上，女警很快就被烧成了黑炭。随后他们将小沙绑了起来。紧急时刻，罗斯赶了过来，看着浑身漆黑的女警，罗斯为此感到惋惜和愤怒，向这些信徒们说出了真相，骂这些人就是莎士比亚没有事，这里根本没有所谓的进化，你们早就死在30年前的火灾，当年的罪行将你们的灵魂困在炼狱之中，贝拉正在利用你们的恐惧帮他完成复仇，你们所犯下的罪行都会遭到恶魔的惩罚。贝拉眼看这些信徒们开始有所动摇，立马掏出匕首捅向罗斯，一滴黑色的血液滴到地板上，黑暗的阿雷莎成功进入了教堂，将这里完全变成了黑暗世界。罗斯的伤口开始迅速愈合，阿雷莎的本体缓缓升起，无数条铁丝把病床拖到空中，开始了他的复仇时刻。他用铁丝将贝拉拖在半空，然后将无数根铁丝从下体穿过全身。黑暗的阿雷莎在血雨中翩翩起舞，尽情地享受着虐杀时刻，最后将贝拉撕成了碎片，所有信徒也无一幸免。罗斯解开绳子后救下了女儿，捂住她的眼睛，等待杀戮的结束。可小沙却因为好奇偷偷看了一眼，黑暗沙的样貌将她吓晕了过去。复仇结束后，教堂恢复如初，好像刚才的事从没发生过一样。罗斯带着小沙离开时，达利亚瘫坐在地上，他问罗斯阿雷莎为什么放过自己。罗斯表示，在女儿面前，母亲就是上帝。电影最后，罗斯带着小沙回到了车上，原本打不着的车又可以重新启动，断掉的公路也恢复了原样，仿佛一切都已经结束。可当他们回到家后，仍然处于大雾弥漫的表世界，现实世界的丈夫能感受到他们的存在，可就是看不到他们的身影。这时小沙耐人寻味的眼神终于给出了答案，原来黑暗的阿雷莎早就进入了小沙的身体，将罗斯留在表世界独享这份母爱，因为只有母爱是纯洁的，它是抹去痛苦的一缕阳光。我相信罗斯会用自己伟大的爱抹去阿雷莎黑暗的一面，使她完全变成善良的小沙，然后顺利回归到现实世界，重新和丈夫团聚。